大家午早。即摆开始今仔日的吟诗学乐吼。咱首先来展开258首，请咱随声感谢上帝。吼，这首曲吼，伊本来是克罗埃西亚的民歌，吼，是经过较侪年吼，伊嘛有足大的转变。第一摆，伊是迄个海顿，弦乐四重奏内底，伊第二乐章弦乐四重奏皇帝，皇帝这首，伊第二乐章，猜出这个曲吼，伊这首歌是咧献予当时迄个神圣罗马帝国的皇帝France 一世吼，有时到尾啊，搁互人改编做德意志。德意志之歌变德国名的歌克罗埃西亚就走去德国，到尾伊就西德到去变做因的国歌所以这首歌本来是民谣尔，经过较侪年转变。咱唱的是咱台湾人，到咱台湾的歌曲请咱随声感谢上帝。咱了解以前到即马，咱即马来甲这3首，咱就3节咱做伙甲唱完184首，上帝听他口味也大。这首咱游玩唱3节
303首，303首。主，我要学到你，吼，咱唱3站。这是礼拜要开始，请咱大家为万心做伙来做礼拜。已经有做感情的到遐济，亲像云为咱，就着放下逐号的重担，甲快快填满咱的罪，
用吞论来行所安排伫咱头前的路站，着注心看耶稣，就是最神的源头，甲正尾的。做伙来吟圣诗，圣诗第258首，请咱齐声感谢上帝，请起立来吟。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伫即个圣的主日，阮才会受阮的正经日来到伫你的面前，来敬拜你、学劳你，互阮搁一遍通过主耶稣赎罪的恩典，来得到罪的赦免，得到主你赏赐互阮的活命、真理甲道路，互阮会当成做你的囝儿，有份伫你应允的福气。阮感谢你。当阮献上阮的感谢的时，阮也要恳求主你用圣神来感动阮，来改变阮，互阮会通明白主你的旨意，互阮会通明白教会的需要，互阮会通对疫情渐渐缓解的当中，转来到伫你的殿堂中来做礼拜，做伙来敬拜学劳你。最近，全世界有发生济的灾难，俄罗斯甲乌克兰的战争已经经过1年久的时间。土耳其、叙利亚发生严重的地动，不管是侵略还是天灾，拢互济人家破人亡、财物损失，所瓦靠的拢规空空。只有哀伤、痛苦、失志，但是阮知，主你要做阮的倚靠，做阮的帮站，互阮无论境遇好歹，拢有你的带路，有你的照顾，互阮的肉体安然自在，互阮的心灵有真实的平安，互阮的信仰会当结连伫你，哪来哪坚固。阮即时也要将阮教会济年长的信仰的前辈交托伫主你的手中，因伫年轻的时听主听教会，现在年纪渐渐大，
身体有时有病痛，行动有不方便，常常爱看医生，因袂当到伫教会来敬拜你。但是阮知，因听主、敬拜主的心拢无减少，求主你特别甲因伫地，照顾因，安慰因的心灵，互因伫年老的时有享受到生命的安慰，子女的孝顺，有健康，有平安。伫教会，我嘛有看见年轻的一代，因慢慢在长大。你互阮的主日学人数加添真济，你也赏赐阮济济好的同工，因认真努力照顾阮教会遮的细囝，互阮看到未来的希望。愿主你的阳光甲恩典，甲阮主日学的细囝、老师时时同在，互因平安、健康长大，成做阮教会未来的基石。愿即时要用主所教示阮的祈祷文，做伙来祈祷。请坐。三个来启应文第62篇，这是记载伫腓立比书第2章。既然恁甲基督结连，有得到激励，既然恁甲圣神有交谊。恁有相款的心志，和谐的感情，唔通自私自利，嘛无通追求虚荣。恁逐个人唔通只有顾家己的代志。恁就有基督耶稣的心志，伊反倒摒空家己处奴仆的身份，伊自愿谦卑顺服到死。因为安尼，上帝提升伊到上悬的地位。安尼，为着敬重耶稣的名，一切罪拢顺利。耶稣基督之主来荣耀被上帝。做伙来敬圣诗。圣诗第184首，上帝听堂，那会嫌大，请起立来念。
坐。三甲来祈祷，至悬的天父上帝，你有明白对阮讲，圣经的话语是你所教示，恳求你即时将你的话教示阮，也拍开阮的心门，用谦卑来领受，谨慎来遵守，用逐项的智慧，将你的话丰丰富存伫心内。彼此教导，互相劝勉，伫言语、行为、爱心、信心各方面做好的榜样，将你的话见证伫阮的生活，落实伫阮的服侍，成做福音的种子，也伫逐所在，有一日会布芽开花，结实济济，互你的名得到应显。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咱做伙来看上帝的话，这是记载伫马可福音12章第28节到44节，请听我来读。有一个经学教师来，听到耶稣甲撒都该派的人伫辩论，看耶稣应了真对，就问伊所有的诫命中，哪一条第一重要？耶稣应讲。第一是以色列人，你着听，主咱的上帝是独一的主，你着专心、专情、专意、专力听主你的上帝。第二是着听厝边亲像听家己，无别的诫命比这个搁较重要。迄个经学教师对耶稣讲：“老师，你所讲的真对。”你讲上帝只有一位，伊以外无别个。佮讲要用专心、专志、专力听上帝，佮听厝边，亲像听家己，是比献隆重的烧化祭甲祭面佮较要紧。耶稣看到伊应了真有智慧，就甲伊讲：你离上帝国无远。迄时以后，无人敢阁问耶稣啥物问题。耶稣伫圣殿咧教示的时，问讲：经学教师哪会讲基督是大笔的后代？大笔本身受圣神感动讲：主甲我的主讲，你坐我的正边。到我，互你的对敌克服伫你的骹下。大笔本身讲，基督是主，基督哪会是大笔的后代？有一大群人爱听耶稣的教示。耶稣教示讲，要提防经学教师，因爱穿长衫行来行去，伫市场口，互人请安。伫会堂坐官位，伫宴会坐大位，因侵占寡妇的家伙，超过伊祈祷真长，因会受搁较重要、搁较重的生活。耶稣坐伫圣殿，奉献柜的对面，咧看人献钱落去，真侪好野人献真侪钱。有一个善食的寡妇来，献2个铜仙钱，铜仙就是1角银。耶稣叫门徒来甲因讲：我实在甲你讲，这个善食的寡妇献入去奉献柜的，比正人献的搁较济，因为因拢是献用剩的。毋过，这个寡妇虽然真善食，也搁摕所有的。就是全部的生活费，拢献落去。愿上帝话成做咱的帮助。咱即时要请圣歌队来和乐，恁就出声快乐唱歌。
讲道请黄存成牧师。弟兄姊妹大家平安，愿上帝恩典，甲咱每一位参加伫地。今仔日真感谢咱圣歌队甲少年团契这个弦乐团带领咱参加来敬拜上帝。通过这首海顿的创世纪内底的诗歌，也带领咱。互咱看到上帝创造是极其的这个奥妙，咱就爱发出欢喜的声来呼罗上帝。伫前日3月初3，世界公道日，全世界有100外个国家做阵来为着台湾来祈祷。咱伫迄个会中。也会介绍咱台湾，上帝伫咱台湾有做真多真水，无论是土地，无论伫咱的出产、五谷丰收、人民的实在打拼。伫这个公道日的中间，全世界拢会为台湾祈祷。咱七星中会也伫咱的教会来举行世界公道日。其实全台湾所有的中会，甚至咱中会嘛伫宜兰区也有举行这个世界公道日。今年是一个真特别的日，互咱会通甲全世界做阵来分享咱的国家。福音的事工是爱不断去看见上帝奇妙的作为。也要互人对无公义的中间来得到透放，互咱致意去怜悯做水的工来荣光上帝。也因为安尼，咱就搁较爱有较目普世会通同心促进上帝国的新世界，做阵来努力。伫咱所读的马可福音内面的记载。耶稣主要伊的服侍的时间拢伫加利利，甚至咱嘛看到耶稣伫加利利的中间，也进入外邦人的所在。耶稣进入外邦人的所在，伫遐传福音，这件代志对犹太人来讲是真进步的代志，因为犹太人是看轻外邦人伫迄个时代。马可福音的描写，耶稣伫传道生涯最后的一周，才来到伫耶路撒冷。伊来到耶路撒冷的时阵，就来查看圣殿。伊发现圣殿亲像拆修，伊过长工，就来清起圣殿。伫耶稣最后的一礼拜，耶稣伫耶路撒冷受掠、受苦。最后定12日3日后国王，
这甲马太福音、路加福音的记载，耶稣出来传福音，逐年拢会去耶路撒冷的圣殿，迄款的记载真无共款。所以咱会通感受到马可福音的作者，伊无照这个3年的中间的记载来写，伊是一声就写到伫耶稣进入耶路撒冷，因为伊写作的时阵。迄是伫罗马皇帝尼禄迫害教会真紧急的这个时代，所以马可福音的作者，伊真赶紧要将耶稣拯救世间的信息，甲描写出来。所以伫马可福音的中间，伊用几啊遍讲马上、讲立刻，也是随即，搁一遍。这款的真迫切的时间的用词来写这本册，这互咱咧读的时阵的读者会感受到这个事件是一件接一件真接安尼来发生，就连伫受难州所发生的这个代志，也是一件接一件。读的时阵心内安怎？亲像喘袂过共款，迄个时间是真迫真紧。现在咱就紧来看今仔日的内容。咱首先来看38节甲34节内面所描写的。这节的经文中间，经学教师来向耶稣提出一个问题，诫命的中间哪一条上重要？其实耶稣无甲回答一条，是甲回答2条。耶稣的回答其实是犹太人标准答案，因为迄当时的犹太人逐日拢会伫遐背这段经文。当初时犹太人逐工拢爱念3段经文，拢伫这个申命记第6章11章，甲民数记15章。有3位经文的起头有一个希伯来语叫做“什么”，就是听。以色列人你就听什么？用这个字来起头，特别真出名的，就是咱今仔日所读到耶稣所讲的，你都爱专心、专情、专意、专力。来听主你的上帝。线接伫申命记第6章第7节内底的吩咐，会讲起，无论你坐地，也是行伫路的，倒咧，也是起来，拢爱谈论。这个倒咧就是困的意思，起来就是起床的意思。所以到伫今仔日。犹太人因伫困以前、起床以后，拢会念这段经文。甚至正统的犹太人的这个教派、正统派，因伫临终的时阵，因的列比也会读这段经文，讲以色列人啊，你都爱听。上主是咱的上帝，只有伊是上帝。咱都爱尽心、尽性、尽力来听主咱的上帝，因咧做一种信仰的告别，唯一的上帝，咱都爱用咱的全部来敬拜伊。所以耶稣在回答这个经学教师的时阵，伊就用这句话来回答。但是你敢有去注意到无？耶稣唔是干那回答这句话，伊搁加一句，咱做阵来看，迄个这个30节遐讲了，31节讲第二是着听厝边亲像家己，有无？第二，都爱听厝边亲像家己。所以耶稣将迄当时的犹太人背听这个经文，甲将听厝边亲像家己，这2个教导甲合起来，咱今仔日讲的新的诫命。这个新的诫命
是律法甲先知的总群头，这是马太福音所描写的。律法甲先知，就是指摩西五经甲先知册，就是迄当时所讲的全部旧约的圣经。全部旧约的圣经会通用这个新的界面，一句话讲互完全。马可一的描写讲。耶稣对这位经学教师安尼讲：你离上帝的国无远啊！这个意思是讲，你做了真好，你已经做了真好啊！换一句话，互咱看到，耶稣对这个人有真悬的善意甲肯定，因为这个经学教师，伊会通完全掌握耶稣教导的重点。甚至，这个经学教师各讲到一件代志，讲到听厝边亲像家己，意思是啥物？比很隆重的烧化祭甲祭面搁较要紧。就是伊讲这句话，互耶稣甲肯定，你做了真好。对这点来看，咱会通知影，毋是所有的经学教师。头壳拢定定，至少一只，互咱看到，这个经学教师会当举一反三，会当互咱看到，伊人物听厝边是比迄个现祭表面的这个宗教礼仪搁较要紧。煞者，咱来看35节甲37节，这段经文其实咧问咱一个问题：基督是啥物人？其实马可福音一开始，嘛是咧问这个问题：基督到底是啥物人？伫迄个大迫害中间，咱要对大得到拯救，无法度对人来得到拯救。迄当时教会一面对彼得、保罗拢顺道，伫迄个中间无领导者。到底咱要对大来得到拯救？到底基督是啥物人？这是马可福音真注意的所在。伫这段经文的描写，其实是耶稣挑战犹太人对大逼的囝的观念，因为犹太人伫亡国的经验内面，因就期待讲早一日，那亲像有大逼王过去。讲过去辉煌的时代，安尼咱的国家就袂灭亡，所以因一直咧期待有一个君王，亲像大卫迄款的文武双全的，会当作诗，佫会当战争，佫会当伫伊受苦的日子中间，甲上帝求，上帝就安怎帮助伊脱离苦难。所以，因一再的期待，望有一位拯救者，就是亲像大卫的子孙，伟大的君王，会通带领以色列人打败罗马帝国。所以，因迄当时众人拢认为，基督一定是亲像大卫同款，迄款伟大的受抹油的，是军事甲政治的君王。所以，大卫的子孙。这个称号，就是代表军事政治的统治者。因将大卫的子孙，甲等于是基督弥赛亚来理解。经学教师、法利赛人，还是撒都该人，这宗教领袖，咱头前拢看到因咧挑战耶稣，但是伫遮换耶稣甲因挑战，因论证。古拉世纪的圣经的难题，就是诗篇110篇第1节。第1节的问题讲：主对我的主讲，主对我的主讲，到底这句话是啥物意思？因为以色列人因惊南山称呼上帝的名，所以拄着上帝的名的时阵，因就甲人。甲用一个字叫做Kyrios， 也是讲这个主来代表，所以
因用主来代表这个上帝。所以犹太人因的翻译，主对我的主讲，这句话就是咧描写上帝对基督所讲，伊也称基督做主。伫当初时的文化，老爸袂称家己的囝做主，反倒等是囝儿会称呼老爸做主，因为迄是一种尊重。所以耶稣问因论证几啊世纪的圣经难题，主对我的主，这句话敢讲会通？弥赛亚是有权力、权威，坐伫上帝的正面，也因为安尼代表理所当然称呼基督做主。既然弥赛亚基督是主，安尼伊就袂是代笔的子孙。所以37节安尼讲，代笔称伊做主，安尼基督他会是代笔的子孙。耶稣挑战犹太人对代笔子孙的观念，其实嘛是咧挑战迄当时犹太人期待，迄个代笔的子孙是军事政治的君王来做基督，但是安尼的想法是行袂通的啦。所以伫遮检查耶稣是通过这段经文，一甲证人的表达，伊家己要坐伫上帝正面，伊的地位超过大笔，甚至大笔要称基督做主。所以耶稣伫遮的解说，有神学家就认为这是一种基督自我的透露，互众人知影，基督无要诚做大笔的子孙，迄款的君王、军事的治理者。基督就是基督，是上帝所呼召的。耶稣的学生使徒彼得，伊第一篇的讲道篇，伊就是同款引用这段经文。伫这个《使徒行传》第2章34节到36节，彼得一论这个诗篇，伊讲大笔家己并无高升到伫天顶，但是伊讲主对我的主，你坐伫我的正边，互你的对敌降服伫我的骹下。伊做一个结论讲，所以以色列同胞啊，恁确实爱知，受恁定死伫十字架顶这位耶稣，上帝已经立伊做主，做基督。所以咱会通看到，什么人是基督？基督毋是迄个军事的大笔的子孙，嘛毋是亲像大笔迄款的军事君王。通过安尼，咱去甲回想一下。头前一开始讲耶稣用疼人亲像家己来解说上大的诫命，煞接伊的人启示基督超越大笔王，超越大笔的子孙。煞接后面讲到两个例，一个是负面的例，伊批判迄当时的宗教信仰者，因的信仰是一种表演。另外，佫讲到一个正面的例，寡妇的奉献，伊完全献出伊的全部，若亲像基督完全奉献，拼空家己同款。咱就来看这两个例所描写的38节到40节，咱做阵来看。耶稣伫遮提醒群众，爱提防这个经学教师，因为因穿迄个长衫、长袍，意思迄是一个有地位、身份地位的人。伫迄个中间，因阁意爱坐会堂特别的位，
什么是特别的位？马太福音23章第20节，会讲迄个特别的位叫做摩西的座位。摩西的座位是象征，这个经学教师坐伫迄个位的人，因是摩西律法的继承者。即款的人，迄当时专庄头的人，拢会去找伊排解纷争，去找伊讲啊，到底阮所拄着的纷争，圣经律法是安怎讲？所以经学教师，迄当时坐伫即个摩西的座位，因就扮演亲像律师的身份，通过律法来判断证人的纷争。因嘛借着管理寡妇的财产，也是讲解决纷争的时阵，将别人的财产占做家己用，也是伫遐来摕真悬的费用。所以迄当时无公义做歹的经学教师，贪财一定袂少，但是人民拢安怎毋敢讲半句。所以耶稣对伊学生讲：恁绝对袂通安怎吞食寡妇的家产。这是耶稣伫遐个中间提醒伊的学生。耶稣伫遮佫指出，迄当时经学教师心内的这个贪恋，佫表演真长的祈祷。这个表演祈祷，互人当作因是敬虔的人，互搁较侪人对因是安怎真尊敬。这就是将滥用宗教的权来安怎？咱讲化妆也是掩饰邪恶的代志。这若亲像我以前捌讲过，长期以来，亲像俄罗斯的宗教领袖，因真少的为着无公义的代志而发声，甚至俄罗斯这的宗教领袖，因为着武器、军人也圣水，对机关枪，甚至大到导弹、苏凯35的战斗机要出手以前，因会伫遐也圣水。恁兄弟，才有一寡俄罗斯的神职人员，平常时无要讲神学，但是安怎对伫极权者的统治，因伫遐拥护，这互咱看到，因已经失去因的本质。因若抓唔到应该服侍敬拜的对象是啥物人，就若像伫中国的境内根本无有宗教自由，所有这个宗教差不多拢互中共控制，甚至成做统治的工具。一个无宗教自由的人来到伫台湾3月初1，迄个中国国台办主任送套来台湾的高雄，伫遐悼念，搁伫遐讲，甲一寡佛光山的人讲，恁都爱帮忙促进和平统一。但是咱拢无看到，无听到，这个宗教人因对伫中国的打压宗教的时阵，迄款的邪恶极权的统治，一点仔声音拢无。这其实互咱看起来，就若亲像经学教师伫迄个时代，因敢若有外在宗教的行为，无有真正为着公义受压迫、基层的人伫遐来关心质疑甲发声，这拢是宗教信仰的对路。所以咱也的确爱对耶稣伫最后受难周这段经文，看起来亲像冲突，总是伊的表达。做一个神职的人员，应该是爱质疑
受压迫的人、家残的人，甚至直接是用寡妇来讲起。什么人是你的厝边？就是亲像这款无能力的人是你的厝边。所以，咱来看第4段的经文，41节到44节，这是一个正面的例。寡妇的奉献，那亲像基督的奉献，拼空家己同款。经学教师是利用律法来拟断处理纷争，因也借着管理寡妇的财产，因为寡妇迄当时其实是无法度有查甫人会通来继承伊的产业，所以有当时即因的产业就是安怎寄存伫经学教师遐，互伊去处理。啊，伊咧处理的时阵，去侵占人的财产，摕真悬的费用，所以耶稣讲这个经学教师是吞食寡妇的财产。讲完这个例了后，马上有一个寡妇出来，伫迄个中间在创啥物奉献。伊将一切，伊的全部，耶稣讲伊的全部拢奉献出去。这个全部，麦当甲翻译讲，伊规条命，全部是代表伊的规条命拢奉献出去。耶稣就是安怎用伊规条命奉献出去，钉死伫十字架顶。这个按经学教师的身份，《申命记》内底律法记载真清楚。因熟悉这个律法，但是因敢有知影律法的背后的价值佮精神是啥物？《申命记》内底对伫照顾孤儿寡妇弱势者，有设定安息年除免的条例，就是第7年安息年的时阵，爱免除一切的负债。伊的目标是安怎？互恁中间无阁有善车人。换一句话，互咱看到律法有一个精神，是咱中间无应该有安怎有乞食善车人即款的，爱互相照顾，照顾因遮有需要的人。迄当时圣殿有13卡奉献的奉献箱，每一卡的奉献箱。因为真长，无同款的材料所做的，有铁的、有铜的、有柴的，伊迄个形状哪亲像一个扫角号角，顶头尖尖，下底宽宽，13卡，互12个支派，另外一个专门是为着祭司奉献的时阵，因会通投入的。因为古早时阵无有纸票，无有迄个钱纸的钱，只有安怎这个铜钱，所以因迄当时要奉献的时阵，迄个钱币无论铜的、银的、金的铸造的钱，因投入迄个奉献箱，投入去的时阵会发出无同款的声音。有的人就爱伫遐听，哇，这个声音真水，真好听。圣经内面，咱谈多读到的，讲有真侪有钱的人嘛入来奉献。通常摕真侪钱要奉献，拢惊人知，拢安怎？家己走去圣殿的库房迄边讲。我奉献直接交互祭司，但是这个经文内面的记载真特别，讲有的真有钱的人，因调故意伫遐怎？伫遐慢慢等，慢慢等，袂引起众人的眼光。这款的眼光是要安怎？互人看到伊的奉献的能力，要夸口伊本身啦。逐个人拢爱看迄个声音真响、真长的声音，但是耶稣却甲伊的学生讲：注意听这个寡妇的奉献。意思讲，你莫去听遐个投真侪钱，是要互人知影伊真有能力的人，无啦。
恁应该爱听的是即款寡妇。啊，为什么耶稣一看就知影伊寡妇？因为创世纪38章遐描写讲寡妇有寡妇的衫啦，所以迄当时酒馆的人拢有穿伊家己的衫，所以寡妇伫遐一看就知影伊穿寡妇的衫，咱就知影讲伊是一位寡妇。安尼耶稣他会知影讲，即个寡妇是奉献伊全部的生活费，因为伊听到2声。迄当时的会堂，一礼拜的基本的餐食，互寡妇送香的人、无工作的人，14个铜钱，14个小钱，互因一天多食2顿面包。所以伫迄个中间，这个寡妇投入2仙2个铜钱的时阵，这代表伊迄天安怎无通食啦，爱禁食啦。所以耶稣讲，伊奉献伊全部的生活费用，伊将伊迄天会通食的钱完全奉献。如果加顿讲是安息日了后，若阁发钱的时阵，伊才会当收到14个铜钱，安尼阁会当过一礼拜。伊就是安尼咧过日子。迄天伊奉献2个小钱，代表伊迄天就完全奉献出去。咱个想看卖这段经文带予咱什么款要紧的信息？我想有2项要紧的信息，会通来思考。耶稣将犹太人逐日爱背什么这个上要紧的诫命。你就爱专心、专情、专力来听主你的上帝。伊阁加上一句话，爱听厝边亲像家己。这句话原本是伫利未记19章18节，但是耶稣将这2段经文合做阵，伊予伊一个新的称呼，叫做新的诫命。所以耶稣真清楚的表达，听厝边亲像家己，这才有法度落实上大的诫命。这款的经文伫新约圣经福音书内面，拢有在问，到底什么人是咱的厝边？路加福音用好的撒玛利亚人来解说什么人是咱的好的厝边。伫马可福音无记载好的撒玛利亚人的故事，因为这本册是真早以前写出的。如果有知影好的撒玛利亚人这个故事的材料，我相信迄个材料一定嘛会写落去。安尼咱会当去思考看卖，什么人是咱的厝边？伫教会历史的中间，这个主题嘛一直是要追求信仰的人。真关心地义，要去敲找。伫这18世纪，约翰卫斯理，伊咧讲邻舍没有限制，厝边无有限制啦，无识对象的啦，包括青分人、无熟悉的人、无好的人，甚至是对立的人，厝边是无有限制啦。这是约翰卫斯理伊的看法。20世纪出名的神学家卡巴特伊提醒咱，伊讲圣经内面有真侪隐藏的邻舍，圣经内面有足侪隐藏的邻舍。什么人？伊遐人拢是互犹太人看轻的外邦人。亚伯拉罕去救伊的弟仔罗得转来，伫麦基洗德的面头前献祭。麦基洗德讲起来，迄当时嘛是外邦人，甲亚伯拉罕是无共族的人。民数记内面，外邦的先知巴兰，伊嘛怎真做上帝用的人呢？
路德记内面会讲到摩押的女主，外邦的女主路德，伊照顾伊的大家老米的代志，甚至后来波斯的皇帝古列也叫讲塞鲁士，伊互犹太人会通转去到伫巴勒斯坦伫遐重新来建造圣殿。你去看，这拢是圣经内面隐藏的灵舍。你看起的人，但是上帝要用伊。咱的时代，咱嘛会当去思考看卖。咱敢有看起的人？这个看起的人，拄拄是咱的厝边。利未记19章内面，伊的描写厝边包括送香的人，包括住伫因中间的出外人，对外侨外人。用今仔日的话来讲，有可能就是咧指外劳，甚至咧讲起痴迷的，就是身障者，甚至一寡基层阶级的人，这拢是厝边。厝边是一个开放的，包括任何的对象。但是咱去看约翰一书第4章的时阵，嘛还提醒咱厝边是安尼。伊讲，亲爱兄弟姊妹，咱爱彼此相疼，因为疼是对上帝来，迄个有疼的是上帝的囝儿，伊也认捌上帝。若有人讲我爱上帝，我疼上帝，却怨恨兄弟姊妹，迄是白贼的。伊既然无爱迄个看会到的兄弟姊妹，太爱迄个看袂见的上帝。这是约翰一书第4章会提醒咱。但是咱要注意，咱会当去听任何身躯边的厝边，但是唔通去认同无公义甲邪恶。那亲像出埃及记内面，上帝互法老几啊摆悔改的机会，这是出于上帝的听。但是上帝敢有爱摩西去认同法老？无啦，你袂通去认同法老的极权邪恶，因为伊是一个迫害者，我无要认同这款的行为。这嘛是台湾爱真要紧的转型正义。需要的，唔通去认同这款无公义的压迫。所以希伯来书内面咧提醒咱，讲你喜爱正义，憎恨邪恶。上帝安怎怨恨这个邪恶？所以当咱咧讲听厝边亲像家己来落实上大诫命的时阵，唔通去认同无公义甲邪恶的极权，这是真要紧的认捌。第二项要紧的要提醒咱，伫困难的中间的奉献，困境中间的奉献，搁较会通显示咱真正的内心的诚实。耶稣正人要讲起基督。超越大必王，超越大必的子孙了后，伊讲一个负面的例，一个正面的例。特别这个正面的例是寡妇的奉献，寡妇的奉献是献出伊的完全的一切，亲像基督完全奉献伊本身，摒空伊家己。寡妇的奉献，毋是在伫伊有偌济丰富。乃是伊将伊最后的一顿的奉献，甲奉献出去。寡妇的最后一餐，咱去对比耶稣的最后晚餐，这是一个真特别的对比。寡妇奉献出去啊，伊若安息日了后，无阁收到会堂予伊的14个钱，安尼伊就枵死。耶稣基督顶十字架啊，过了安息日，若无有国活，咱的心就空空。但是感谢上帝，
我想这个寡妇奉献出去啊，拼空伊家己啊。但是安息日是一个顶头生的日，伫安息日了后，这个寡妇搁一遍受到照顾的时阵，对伊来讲，迄是一种顶头生。耶稣基督的国话，迄嘛，互咱看到信靠伊的人，咱虽罔死也会通国话。最后一餐甲最后的晚餐，这真做一个真强烈的对比。寡妇伊的奉献，伊知影，伊安息日了后，他能够再获得重生。咱呢？咱有当时奉献出去，咱是望伫这个中间去经验上帝定心丰富的恩典，搁伫咱的内面，甘愿奉献出去，咱才会当去经验迄个定心得到快乐。特别这个寡妇。伊伫困难的中间，先想着上帝，伊先求上帝的国、上帝的义，伫伊上困难的处境的下底，伊奉献出去。这是最后的受难周的时间，耶稣伊面对犹太议会各方的攻击、试探，伫这款受迫害的内面，伊犹原大胆奉献出去。咱看到安息日了后，7日的头一日，耶稣安怎对世国话？其实咱嘛回顾咱家己教会经历的困境。咱教会以前大礼拜堂的厝顶还未修理的时阵，落雨的时阵是会沓滴滴，甚至安怎，迄个上去的所在的雨会落落来。一边礼拜可能一边伫遐惊讲厝顶敢会落落来，惊吓。总是伫迄个中间，咱改建好啊。后来，咱的主日学教室嘛收转来啊。这拢互咱看到伫这个困境的中间，咱咧面对这个困境，但是兄弟努力为了教会的需要伫遐奉献，互迄个无可能的变做可能。经验亲像寡妇最后一顿出去啊，但是安息日了后，得到新的祝福。咱拢要经验伫困境的中间，看见上帝奇妙恩典的带领。教会的改建嘛，亲像安尼。疫情以前，感谢主，互咱的改建完成。敢会记得迄当时改建将近3年久的中间，我伫这个工地中间，伫遐斗看头看尾，担忧讲啊，风台来的时阵，嘛发生问题的时阵，哇，饮水也是安怎，这拢真歹解决。文宗长老、辅佐长老，逐礼拜拢来教会拜一，就是公务会议。迄当时无晓的，逐工检讨，需要沟通，马上处理。有啥物代志，就紧小会来报告进度情形安怎。迄当时也真感谢咱上帝，通过咱众兄弟，为着教会的需要，伫遐来奉献，互咱的建设，因为时间一段一段拢爱付钱出去，啊，这个付钱出去，若无钱的时阵，就爱停工呢。
总是感谢上帝，伫咱众兄弟的关心致意的中间，大家伫遐努力来奉献。我想奉献毋是钱的问题，毋是数量偌济的问题，是心的问题。上帝，伊无想要你的财产，伊要紧的是你的心。那亲像耶稣所讲的，你的财宝伫大，你的心嘛伫大。这点使徒保罗真清楚安尼讲，恁的捐献是出自甘心乐意，毋是出自勉强。奉献的金钱是出自甘心乐意，这是心的问题。奉献时间、奉献恩赐的服侍，也是安尼。3年前，主日学教室先好势，咱已经摕到使用这招啊。咱就紧，主日学的学生先搬转来，咱敢会记的，搬转来主日学教室。因为迄当时伫林森南路教育中心迄边，教室虽讲真话阔，但是大家嘛是真热心。望会通转来，可能会通解决交通的问题、教室无够用等等这个问题。所以搬转来主日学教室了后，看到真侪同工校长的投入。今仔日一开始，王昌长老的祈祷的中间，会感谢上帝带领咱的主日学的发展。今仔日，咱主日学的学生，安尼经过5、6档，遮拢大汉啊！迄个弦乐团的参与，嘛感谢咱的同工帮赞少年团契会通稳定，即马学生团契昨的聚会嘛较侪人，望会通安尼接起来。这拢需要咱用心来投入。你兄弟，咱伫这人教会，咱属灵的大家庭，有的人奉献金钱，有的人奉献伊的恩赐、伊的时间、伊的服侍。这款的奉献，就那亲像以弗所书6章第7节，保罗所讲的：恁甘心乐意，恁爱甘心乐意。处奴仆的本分，亲像服侍主，毋是咧服侍人。伫新约的时代，奉献是心的问题，献上家己，亲像基督为了咱献上伊家己，莫惊奉献出去，都无去啊！耶稣奉献出去，安息日后第7日的头1日，伊对世国话，咱咧讲的今仔日叫做主日。这个寡妇最后一顿奉献出去啊！伫安息日了后，会堂搁一遍帮赞伊，伊就那亲像会通得到顶头生钱。圣经内面有一句话安尼讲：谁也不可空手朝见我。什么人拢袂当空手来见上帝的面。这是奉献真要紧的根基。圣经的教导一直延续到伫初代教会，到伫今仔日。奉献的神学根基，上要紧的是耶稣基督，伊献本身，牺牲家己，成做咱人上大的礼物。所以我时常会讲，咱要学耶稣基督的款式，就爱学耶稣基督奉献的款式，献上伊家己。
你会当去想看卖，伫咱属灵的教会中间，你有参与着啥物无？你有参与着啥物无？参与奉献金钱，参与奉献你的时间、温数，还是讲我有闲来教会，斗整理教会，这嘛是一种奉献。这几天，咱有长老将咱过去遐生鲜铁啊，咱的成功生鲜的所在，用磨的放的迄个磨砂机，伫遐甲放过，生鲜的锁掉甲磨掉，上一沿红色的漆，除锈漆，等2天互打，昨搁伫遐插黑色的漆，甲插落去，迄真够工。咱后壁有迄个禁止停车迄种牌啊，迄个牌啊害去啊，落来啊。有人甲我讲，牧师敢要买新的，迄可以单调。我讲敢会当修理，会当修理，咱就尽量修理。有一个长老听着讲，牧师我来，伊就甲修理好势。昨到9点外，我讲我要先离开啊，转去休困，明仔载阁有服侍。伊讲牧师你先转去，等我遮吼，甲订漆油漆了后，我就转去。我看到的是真侪同工迄款的投入，咱嘛会当想看卖。咱济南教会这个属灵的家庭，需要每一位的投入，至少咱会通投入咱的祈祷，至少咱会当看到教会有兄弟需要鼓励，大家做阵做。咱的教会就会通诚侪学习基督迄款奉献本身的教会。上帝是一个福人的上帝，伊互咱耶稣基督做咱的救主救赎咱。咱嘛要学习耶稣基督，诚做一个福人的人。咱同心来祈祷。主，阮感谢你，上大的诫命如何实践？毋是用阮的嘴讲的，求你帮助阮，做阮会通做的来回应你。无论阮伫时间温数，伫各方面阮会通做的，愿你帮助阮，看见教会需要，看见厝边的需要，互阮会通伫生活中来实践。阮安尼伫你面前祈祷恳求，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做伙来吟圣诗，回应上帝话。圣诗第303首，主，我要学了你，请咱起立来吟。Oh
公道的时间，咱要为着下面3项代志做伙来祈祷。第一是为着新冠疫情渐渐减轻，互咱的生活会当恢复正常来祈祷。第二是为着圣经学校春季班的开课来祈祷。第三是为着台湾国家的安全，甲亚太地区区域的和平来祈祷。即时请咱大家做伙开喙来祈祷。最后，请会灵执事带咱做结束的祈祷。同心合意，谦卑伫你圣殿宝座前来祈祷。你是全能的上帝，感谢你的保守看顾，带领我经历这段对着国际、对社会有真大冲击的新冠疫情。即马各国也要渐渐的恢复正常的生活。恳求主，你教示阮时刻谦卑伫主的面前，认罪悔改，归向上帝，顺服你的旨意。愿教会伫经历疫情后，搁较有信心、甲疼心来服侍万民。你教养的稳定，互阮平安来过日。为着圣经学校的课程来献上祈祷，恳求圣灵来带领教会，感动搁较侪兄弟姊妹愿意接受栽培牧养，经历团契生活，伫入捌圣经的学习中得到造就，也成做福音的见证。阮也为着台湾甲亚太地区的安全和平来祈祷，主你的公义甲怜悯，都要临到阮所期待也所祈祷的所在。你丰盛的平安甲诚实，就要显明伫台湾甲亚太全地。感谢天父带领阮有声无声的祈祷，将所有的欠客重担拢交托予你，互阮所求的一切拢成做你的荣耀。愿安尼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这时咱要来奉献，奉献的是咱要请少年团契来献诗。
这时咱用奉献的诗做咱的祈祷，请起立。请坐。这时我来报告。3月咱的泰泽祈祷，有这个韩国来台湾的牧者会来参加。3月7日暗时7点半，伫大礼拜堂要来举行，邀请咱大家来参加。第76届北部大会通常年会定伫3月7日10点，伫咱本会要来召开，请大家为着会议来代祷。咱本期的圣经学校春季班的课程伫3月7日，就是今仔日要开始来上课，欢迎大家踊跃来参加，请为着圣经学校代祷奉献。详细所开的课程，请咱来看周报。2023年爱的练习室，这个夫妻成长的团体，要对要对今年的5月开始，每礼拜拜六礼拜拢有开班，欢迎夫妇是特别结婚的会友来参加。咱这个政府，咱有宣布为2月20开始，室内会当免戴这个喙罨，咱会用家己来决定，你要戴还是无爱戴安尼吼。过来教会这个最近所要举办的这个讲座，详细请咱来看周报。今年清明追思礼拜定伫4月7日。下午1点，伫大礼拜堂要来举行。若要追思已故亲人的家庭，无论你以前是毋是有参加过，请伫3月28进前向办公室来登记。你着爱提供即个个人的相片甲相片的电子档，甲100字以内的怀念文。咱团结消息，请咱家己看。今仔日下晡1点。要伫203教室要来召开中级会小会，请中级准备心来参加。具体的消息，谢正义长老2月15傍晚伫台北医学院的病院来安歇主怀，伫世间93年原主安慰遗嘱。个别礼拜安排的时间是3月11 10点。伫台北第2殡仪馆的至善视厅过来就是这个玉贤长老的老爸谢英佳长老2月25早时安歇这个主怀伊伫世间的日子，上帝所予伊的是100岁，原主安慰遗嘱。日南礼拜定伫3月16 1点半。伫第2殡仪馆至真2厅要来举行，个别礼拜3月18 10点伫树林教会要来举行。过来是即个咱杨建峰甲石英璇夫妇，因早年拢伫即个本会伫聚会，2月28伫台北英民总医院，由即个黄春生牧师来行洗礼，建峰兄。已经伫3月7日安息，
主怀愿上帝安慰遗族。过来是一个欢喜的消息，就是谢医师的公子孟如甲冠恩，因的结婚的感恩礼拜要定伫3月12日下晡2点半，伫本会大礼拜堂来举行，咱甲伊恭喜。教界消息，最近教会聚会，请咱家己看。这时要请黄牧师来请安，甲介绍新朋友。伫遮来介绍咱中间的朋友咱为着国新乡来举行个别礼拜，今仔日祥君甲因全家博章甲博章的太太燕兰甲博珍，还有他们的女儿来起立，让我们来欢迎你们，请起立。好，请坐。谢谢。来介绍是刘新义、林妙喜伫咱中间，唔知坐伫大，互咱熟悉欢迎。刘新义、林妙喜，欢迎。谢谢。来介绍的是柯宗宏、林美英，这是咱老济人对国外转来，来请起立。欢迎，欢迎。这对国外转来邱少成甲林丽娜，欢迎。迄个韩国赵牧师的青年一岁唔知敢有伫遮？伫楼顶欢迎你，欢迎。刚来的时阵有甲介绍教会，对美国转来罗德岛人华人教会高进之甲陈慧琳，欢迎欢迎。另外王朱丽甲伊的后生王朱丽，欢迎。咱我嘛看到波士长了对夫妇对加拿大转来来咱来甲所有来，咱也甲彼此请安，愿上帝赐恩，甲咱每一位相弟弟。来吟圣诗第388首，因光归圣父上帝。吟诗煞，咱要请牧师来祝祷，会众请起立。愿守事吞忍安慰的上帝，互恁大家同心志，照基督耶稣，互恁一样心一样嘴，应光上帝，就是咱的主耶稣基督的爸。但愿耶稣基督的恩典，特别上帝极大的疼痛，用圣神的相通，甲恁众大家三个弟弟，对这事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今仔日的礼拜到这，
我